i 说我脱困。哎，对了，金松，你知道我是谁吧？咱们俩属属一窝，都做了一千年奴你别以为换个模样我就……你这皮囊倒是似模似样、啊，怎么一动起来就惨不忍睹？你，你转过去，别转过来。 等我学会怎么走路，你再找吧。<music> 素贞啊，你以千年修为化作人形，容色已是人间极品。有了这皮囊，要想提升修为便容易多了。你要知道，吸一人精血，便可以。打住打住！我苦修千年，从未走过捷径。当年蜀中大旱，观音大师用杨枝甘露播洒人间，这才为我开了灵智。我如果为了提升修为去伤害性命， 那岂不是辜负了观音大师的救命之恩？我如今修得人身，这就去观音道场，追随他皈依三宝。 不给你娘子多买几只啊！来来来，您看看，哎，您看看。哎，哎，轻点轻点，要死！来你，让你看会摊子，你魂都给丢了。哎，你笑什么笑啊？不要脸的小妖精！你如何得知我是妖精？莫非你也是妖精？你才是妖精，你全家都是妖精。我说我是妖精，你真是谬赞了。 我们一家哪有你说的那么厉害？再说了，我那一窝也就修炼出我一个妖精。啊，你还什么？还说你什么？这儿。真是你看到没？你都动不了身，就这样。看你看你，只看你。妖精好像是骂人的话。他们说我穿衣打扮与他们不一样。初来人间，我还是不要显得太与众不同吧。